资金方面准备不足的话啊，慎重留学，一定要牵着学校老师的鼻子走。他不甘心一辈子就这样了，所以说他需要一个跳板。Hello，各位小伙伴，大家好，今天呢是疫情之后呢第一次下来走一走，已经风和日丽了啊，下面环境非常不错。还是首先欢迎大家啊来到不劝你留学，只为你提供最佳方案的名厨出国。咱们上一期呢讲到，如果说你只准备了4到5万人民币的话，你怎么去规划自己的留学？在这里呢，之前的时候还有的同学说啊，你连只有四到五万的话，那还去留学干什么，对吧？还有的同学说呢，这个只有四到五万的话是不可能去日本留学的，或者说是会累死的，甚至是啊。其实呢，在这里学长想说一下啊，不是所有的同学，不是所有的人生下来呢，这个家庭条件都是一样的。有的同学呢生在天上了啊，有的同学呢生在水坑里了啊。所以说，可能你生在天上的话，可能永远不太知道啊，生在水坑里的这种同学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啊。这个在这里也说一下，如果说你真的就是自己不太能吃苦，然后只能准备出4到5万人民币的话，我个人还是不建议去日本留学了啊。这个如果说咱们资金比较少的话，去日本肯定是前几年吧，前两三年至少是会过得比较辛苦啊。如果说你在国内过得也比较辛苦一些，那去日本吃同样的苦，你可能会回报率更高一些啊。还有就是想考日本名校的同学呢，在这儿呢，我想劝告一下啊，要慎重。因为你如果说要打工的话，你花在学习上的时间肯定就要比别人要少，那你相对来说考上一个名校的概率呢，相对来说比别人也要低很多，所以说如果说你抱着这种心情去日本留学的话，你失败的可能性是非常高的，下面呢我就说一下，这个针对4、5万的这种同学，又不怕吃苦的同学，我们怎么样规划自己的赴日留学？首先来说呢，第一条路呢，就是我们申请一些学费可以半年付的学校，这样的话呢，我们第一次只需要启动资金，半年的学费大概是25000左右，生活费呢，半年大概是2万左右，再加不住宿费，住宿费大概2万左右，再加1万甚至1万5的一个生活费，总的加起来也得5万多，这个花费还是比较高一些。第二个呢，就是大家常遇到的一些新闻生啊借护生啊之类的，这种像这种有绑定条件的项目，学长啊一直都是建议大家一定要提前了解这个项目的利与弊啊，看看自己能不能接受啊。这种工作一般都比较辛苦，你像新闻生的话一定要早起，对吧？比较风雨无阻的，所以说呢，在了解了这种项目内容就是之后你再决定是不是要去报名，一定要提前做好一个吃苦的准备。第三个呢，就是学长给语言学校，一个语言学校开发的一个项目，叫助学生的项目，要求呢必须是统招大专以上学历才可以报名。这种呢就是学校无息啊，给大家把这个学费分了12期，只大家过去之后啊，当然过去之前吧，先交半年的这个住宿费，大概是2万左右。然后去了日本之后呢，学校再安排大家打工，当然大家也可以自己找，然后呢每个月再给学校去支付这个学费就可以了，大概就是6万日元，总的下来的话大概每年72万啊，也不会比普通的留学生多。这个呢是学长接触了所有的留学项目啊，包括这么10年左右吧，这个最合适同学们去日本的一种方式，但是呢，因为是，因为有这个年龄的限制吧，就希望年龄大一点的同学去，年龄小的话可能，还不太成熟吧，所以说呢，这个是要求统招的啊，大专以上学历可以报名，其他的话呢，路线的话就，学长就知道这些了啊，其他的话呢，我也了解到一些，但是可能太有局限性啊，比如说，必须是这个护士类的这种啊，必须是护理专业毕业，有这个护士资格证书，在国内呢拿到 N2 以上的日语成绩啊，像这种的话门槛一般就比较高了，其他的呢就没有了，其他的应该就这些了吧。如果说大家还知道有什么
比较适合这类同学的，可以在这个评论区或者弹幕这儿补充一下啊。为什么这么多同学到了日本读语言学校期间呢，会觉得哇，这个进度好慢啊啊！这个甚至有的同学说，这个语言学校为了挣钱，故意的拖大家的日语学习进度啊。其实这个问题呢，是大家初到日本之后啊，遇到的第一个跟日本文化有冲突的地方啊，我个人认为是这样的。因为日本人做事呢，一般都是非常的一板一眼的。一般他比如说他的入学考试吧，同样的有的学生觉得啊，我的口语很牛了，然后但是因为入学考试一般都是分为两种，一种是笔试，一种是面试，你的口语说就是虽然你感觉自己说的非常好，但是老师会觉得这些语法还是用起来有问题，或者是用的不地道啊。然后呢，这个笔试的时候可能有一些语法啊、单词啊什么的记得不太好，那你本来你口语可能有一个 N2 的水平，但是你的语法只有一个 N4 的水平啊，或者是单词只有一个 N4 的水平，那可能就会把你分到 N4 这个班里了啊。很多同学觉得冤啊。其实这就是相当于一个水桶效应嘛，啊，你的水，它这个分班的时候应该是按照你最低的那个成绩去分班的，但是还好的一点呢，就是一般语言学校都有一个月或者三个月的一个分班考试，只要你的成绩这个在前几名吧，你是可以向学校申请，就是这知识我都会了，申请跳班啊，这是可以的。而且还有的同学们呢，这个分班考试的时候，可能因为刚到日本嘛，这个状态不太好啊，所以说一开始被分到一个比较低级的班啊，这个上课感觉什么都会，所以说如果说你也遇到这种情况呢，一定要在一到三个月啊，这个跟学校提出这个用你的成绩哈，跟学校提出调班啊，或者是有的同学也可以直接上教务处跟老师说，你当天的自己状态不好，看看能不能重新考一次。当然，如果说你第二次考的也是一塌糊涂，对吧？也是有非常明显的短板的话，那这样就够呛了。一般日本的学校也好，校长也好啊，这个关于日语教学这方面的话，都会比较一板一眼啊，大家在。语言学校的时候感觉会比较明显，因为你刚到日本嘛，那再往后的话也会遇到很多这样的事情啊，比如说你就职的时候啊，比如说你工作了之后，你就越发的感觉日本人身上有那种很微妙的偏执感啊，很微妙的固执啊，这种就是不灵活，咱中国人说的啊，所以说呢，这也是日本的文化的一个怎么说呢，一个也是好的也是不好的一方面吧。好呢就是做事比较认真，对吧，工匠精神啊，坏呢就是太轴了，对吧，太认真了啊，所以说这也很无奈啊，凡事都有好的一面不好的一面嘛，咱中国的学生呢，希望大家能够学习这种好的认真的工匠精神方面的这一些好的东西吧，吸收这个好的东西啊，把它不好的东西不利于创新的啊，比较固执死板的这些东西呢，能够摒弃，能够进行改良。那这样的话，你在日本的话，可能会比真正的日本人还要更优秀一些啊。好的，那我们在语言学校期间应该怎么去学习呢？在这里学长给大家说一下啊，一定要牵着学校老师的鼻子走啊，一定要多去预习，然后发现问题有不懂的马上去问老师啊，一定要牵着他的进度走，你不要跟着他的进度走，你只要跟着他的进度走，那你且走了，对吧，就会很慢啊，所以说在这里大家一定要注意。最后呢，学长再想给大家说一下，初到日本的话，你这个生活是多姿多彩的，比较丰富的，而且呢也是终于没人管了嘛，靠这个自觉的所以说同学们一定要提前做好规划，做好计划，然后到日本之后呢按部就班的去做，要不然的话你身边呢因为也没有人管了，所以说你可能会比较容易受身边同学的影响啊，比如说去了日本之后大家都在打工，那你可能也会不自觉的去想打工，对吧，然后大家可能都在攀比啊，都在玩，那这样的话你可能也觉得啊，就这种气氛啊，就是不会有那么很好的学习的一个气氛，然后你可能会感到空虚寂寞，然后谈一场稀里糊涂的恋爱，对吧，这些都是比较浪费时间的，去到那儿之后还有很多手办啊、游戏啊等等这类的一不小心就宅在家里玩个天昏地暗，对吧，这个语言学校也不去了，出勤率直线下降
啊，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出现，大家一定不要忘了大家去日本留学的初心啊，提前做好计划，然后呢按部就班的去按着这个计划去做就好了啊。这个语言学校期间，这个所谓的留学啊，只是一个预热啊，它不是真正的日本留学阶段啊，而且你也接触不到很多的日本的同学啊之类的，你可能只能接触到老师，对吧？你去买东西啊，上街上可能接触到一些日本人，所以说大家这一两年一定要去好好的努力，等你考上一个心仪的大学、心仪的大学院，那你的留学生活啊才是刚刚的开始啊，你才能接触到这个国家、这个文化啊，日本文化的这个核心啊，所以说希望大家把握好前一两年的时间啊，不要让自己荒废了。学长再给大家分享一个我的学生的案例哈。这个学生呢是高中的高中毕业啊，高中毕业之后参加高考，好像当年考了一个高职啊，考了一个大专院校，因为是觉得考得不好嘛，所以说压根儿也没去上，直接去北京啊去工作了，工作了大概三年的时间吧，就觉得学历还是挺重要的啊，学历还是挺重要的，所以说呢就是怎么说呢，一番悔悟吧，所以说想给自己找一个从头开始的机会，但是在咱们国内呢，你如果说再想考学的话，是进这种正规的教育系统的话是非常难的，所以说呢，他决定去日本留学，这个学生是河南的，河南郑州的，河南郑州的学生，然后呢，在国内啊自学把这个 GTEST 的一级考过啊，学习能力也是非常不错的其实。然后呢因为他的目标啊会比普通的学生要非常明确啊，因为他吃过前面的苦了，所以说他不想再吃这种苦了啊，所以说就会比别人更加的努力。到了日本之后呢，家里也不是很多钱啊，家里也不是有很多钱，到了日本之后呢，除了报语言学校之外呢，也是报了一个私塾，然后每天啊就三点一线啊，这个语言学校、私塾啊、宿舍。语言学校、私塾、宿舍啊，没事的时候呢就在私塾上这个通宵，通宵自习啊，通宵自习不是玩游戏啊，这个通宵，就是这种情况大概持续了一年半的时间啊，十月份去的，然后考上了早稻田大学啊，他是学理科的啊，早稻田大学，然后基础理工学科，然后还有那个北海道大学啊，北海道大学也是学理工的，他当时学的是建筑还是机械来着啊，学的大专业，最终呢因为想给家里省点钱，然后去了北海道大学，这个是一个非常励志的情况啊，当然这种情况非常少，想给大家说呢，就是为了说去日本之前一定要把这个目标明确了啊，你不要说我甚至都不知道我去日本干什么，或者说我只是听别人说日本挺好，然后我留学就去一趟吧，没有太多钱我就去不了其他国家，那我就去一趟吧。大家一定要记住啊，留学啊不是目的啊，或者出国这件事儿不是目的，它只是一个达到某个目的的手段啊，所以说大家想一想自己的目标是什么，比如说我要考一个名校，我要考一个早稻田大学，考一个北海道大学，那我通过什么，就是我看一下自己的差距啊，跟那个能录取我差中间差多少啊，然后我再去努力缩小这个差距，达到这个目标啊，然后你再想一下你的日语啊能不能在国内搞定啊，在国内能搞定多少啊，就是去日本的话能获得哪些东西啊，只有这样你的留学目标才是明确的，你的动力才是充沛的。另外呢还经常遇到一种情况呢，就是其实家里这个资金也是够的啊，这种呢我这边遇到过一些大学在读或者大学毕业的同学啊，经常会这个样子啊，其实家里给准备的资金呢是够的啊，但是呢就是感觉自己人已经这么大人了，不想多花家里钱了，所以说就想能不能靠自己的力量啊去日本，所以说呢想走一个这种项目。对于这种同学呢，其实我觉得吧没太有必要啊，父母已经养你这么大了，不差在这最关键的时刻再多养你这一两年，而且呢这个不要把眼光放得太短哈，因为大家可以想一下，你未来挣钱的时间啊有的是啊，不要在这种会决定你人生高度的
这个事情上去节约这个费用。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如果说你只考上了一个普通的学校的话，以后你可能你的收入每个月就是1万块钱左右，但是如果说你考上一个很好的学校，考上一个日本的名校的话，那你未来的机会也好，收入也好，可能远远不止这些啊，不止这眼前的几万块钱吧，啊，所以说，而且还有呢，就是，同学们一定要知道啊，父母最希望孩子能够好啊，这种好呢，就是未来能有一个好的生活，而不是说，把这种父母给提供的，怎么说呢？父母其实愿意给大家花费这几万块钱啊，大部分父母是愿意给大家花费这几万块钱换一个好的前程，只要你没有把父母给你提供的这个良好的环境、这个时间用来玩游戏用来宅在家里什么都不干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不如出去打工了，对吧？如果说你想考一个名校的话，这点钱的话，我觉得还是应该投入的，所以说呢，这就是本期的内容了。还是建议大家，如果说资金方面准备不足的话，慎重留学。如果说学习确实不错啊，这个到时候也可以具体跟学长沟通啊，这个看看走哪一种方案更适合自己。要么呢，如果有机会的话，在国内就多准备一些钱，对吧？其实之前还看到评论啊，有个同学说了，这个去日本留学大概要花个30多万、30-40万啊，没有这个的话。一年没有30-40万的话，不建议大家去留学，其实这种说法呢，怎么说呢？不敢说不对哈，本来想跟他再辩解几句，后来觉得没太有必要，就是这个，毕竟这个社会上的人啊，条件不是完全一样的，有的时候你很难理解说，真的说这个需要这么辛苦的打工去留学吗？但是有些学生的话，可能在国内家庭确实给不了那么好的条件。再加上自己呢，有一颗不甘的心，对吧？他不甘心一辈子就这样了，所以说他需要一个跳板，或者需要一次机会吧。所以说有的同学是辛苦一点去，只要人生能够改变，给自己一个机会也是没关系的。这让我想起了有个电视剧啊，那里有个电影里边一句话叫：“有的人呢，其实生下来呢就升到天上了有的人呢命不好，生下来呢就升到水坑里了。”所以说，在天上的人可能很难理解在水坑里的人的那种生活条件和感受和需求吧。所以说，这个视频呢可能不适合所有的人但是只要但凡屏幕前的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我觉得也就好了。所以说，你要是觉得这个视频没有太大用处呢，那也是正常的好了。本期视频就说到这儿吧，下一期呢，我会就大家最近比较问的比较多的一些修士的方面的考学，也就是复试考研这块儿的话，给大家做一下讲解说一下为什么大家在网上找到的这些信息呢，大部分是没太有用的，这个为什么你找不到一个对自己来说有用的这么一些考研的信息，会在这里给大家分析一下，请大家呢三连支持一下，那咱们下期再见，拜拜。留学的真相，出国必看。